完美世界官方评论区彻底沦陷，藏式给10号磕头音效遭全网吐槽。完美世界动画近日因咚咚咚音效滥用引发观众集体吐槽。藏式向10号磕头时熟悉的咚咚咚音效直接让弹幕破防，制作组似乎对这个音效情有独钟，从跪拜到打斗，从走路到施法，这个本该出现在喜剧场景的魔性音效四处串场，这暴露了动画工业化的尴尬现状。在压缩成本和时间的情况下，音效成了最先被牺牲的环节。当隔壁《凡人修仙传》用定制雷暴音效营造修真氛围时，完美世界却用同一个音效包应付所有场景，难免让追更的书粉产生割裂感。建议制作组学日漫的分场景音效处理，至少让咚咚咚回归到它该出现的桥段，而不是一直重复滥用。观众苛刻的吐槽恰恰反映了对国产动画不断提升的期待值，这种压力最终将逆向推动制作标准的升级。